大家好，我是九泉山大樱桃。像我们这些键状的开关啊，一般都是无级变速的，就是我们这个开关逐渐的往下按的时候，它这个电流增大，然后它这个转速就是增快。看我们这个，我们逐渐往下按的时候，它这个速度是越来越快的。如果这个开关如果是不管用了，如果是没有这个变速了，直接突然的一下增大，这样我们在拧螺丝的时候就不好用。就像这个开关一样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它是什么原因。刚开始用，刚开始没有反应，看吗？它这个灯是亮的，看灯是亮的，但是它不转，但是这个电机不转。我们把它按下去，按到一半它也不转，看吗？但是我们突然的往上一按，突然的就增大，这样我们就是不好用。这个东西呢，其实是盖这个拧一下这个螺丝，这个螺丝把它松一下，就可以把这个开关又变回这个无级变速的了。我们把它这个螺丝稍微松一下，转半圈，转半圈，稍微松一下。我们再来看一看这个，看吗？这灯一亮，这个东西就转开了。大家看近一下，看吗？刚开始我们如果把这个螺丝拧紧的话，我们拧得很紧，把它拧得很紧。然后呢，我们再这样看一下，这个灯亮了，但是这个电机不会转。老铁们，不要以为你那开关坏了哈，其实只要松这个螺丝就可以解决这个开关的问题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收藏、评论、转发，谢谢大家。